嘿嘿，你刚刚救我的是……我在这儿呢。嗨，你们好，我是海豚表演队的队长乔乔。乔乔，谢谢你救了我，我叫胸大鸡，这是我的伙伴鸡丁。嗨，刚才多谢你了。没什么的，两位朋友远道而来，我就邀请你们观看海豚表演队的表演吧。 好啊好啊！还是到我的动物森林来看表演吧。是啊是啊，<笑>小鸡们，你们的旅行到此结束了。啊，那两只魔鼠来又来了。哼，我去对付他们。马上就要吃到鸡肉了。是啊是啊。哥，哥呀哥呀，哥呀！哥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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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小狗狗，你好有才呀！嘿嘿，这回一定能抓到小鸡。雕虫小技而已，你就看我的吧，小鸡们，我瘦高高今天就要吃掉你们！黄鼠狼，小鸡们，你们今天跑不掉了！怎么办呢？终于可以吃到鸡了！傻子，有救了！好呼呼，好机会！我们有鸡吃了，黄鼠狼！海豚警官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没什么，给你。想跑没这么容易。戏团表演结束。什么？做的什么好呢？海洋料理，就这个了。胖乎乎，刀叉伺候。好嘞。只有吃过鸡，才是真正的黄鼠狼。我不要被吃掉！不要啊！我都好几个月没洗澡了，不要吃我！没关系，我不会介意的。吃吧鸡，吃吧鸡！哼，你们休想得逞！那就由不得你们了。我们终于能吃到鸡了。终于能成为真正的黄鼠狼了！鲨鱼！小狗狗，鲨鱼！不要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我们这是在哪儿啊？收纳机，收纳机，收纳机醒醒！这是哪儿啊？我们是在天堂吗？我们不是。我的手还在。看来我们没有被黄鼠狼吃掉。是啊。是球球。嗨，球球。嗨。啊，哈哈哈哈。
是最冒险的 party。想跑我一定要抓到你，挺起胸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，睁开眼这是哪里，正待在鲸鱼肚子里。